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ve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You lead us, you guide us, you live right inside us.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You lead us, you guide us, you live right inside us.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We love you, adore you, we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We love you, adore you, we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ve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咱做内底信息后面内容17，内容17，咱就来客人请下这做代志。万本的耶和华，我的心是引导我耶和华的殿宇到有问题。万本的耶和华，我的王，我的上帝。婴仔有着家己找着囝来生，也去伫你的厝下迄个人过去，伊会当在伫你。伊经过到西的山谷，互伊变做水泉的所在。伊若行几若若下天，万本的上帝耶和华，求你听我的祈祷。最款的银牌的上帝啊，你着看。伫你的殿院住一日，较好1000日。因为耶和华上帝是日头，是银牌。伊袂捌投一项好物。万本的耶和华，咱做下头来祈祷。救主个人在我心内，就我得到安全自在。你连水果快乐所在，荣华富贵我有依赖。地天一头光明无比，山水景致也为暗。只有救主甲我徛起，我心就满满福气。我看救主满心欢喜，万事拢平安过去。逐时逐位多乐因施，心神安稳，变得上帝。愿做救主心中学生，随到家务免惊时门，会得主听人谈成，所以欢喜好胆进前。感谢天父的上帝，因为你会大听他，永远做你学生，互阮人生有平安甲喜乐。这个月进入了农历的7月，伫台湾人遮个无信主的人来讲，是几啊月。因所听的古文也几，遮个好兄弟，会伫一个月的时间来到人间讨食。所以一个月，因有侪侪的祭司，嘛有侪侪的禁忌。听遮个鬼会找着家己，心内有侪侪惊吓甲不安。感谢主，因为我有你同去，遮个我拢毋惊。若是当阮见面，互相用平安正义来相请安的时，阮是毋是需要来深入思考，阮真正有平安吗？人生在世，虽然短暂，总是阮所遇到的引诱、挑战甲困难，将来是不断。当阮身躯病痛、亲人死去的时，阮真正有平安吗？当阮工作无顺利，经济遇到困难的时，阮真正有平安吗？当阮家庭失和、人际关系有问题的时，阮真正有平安吗？当阮遇到灾难，无人通我靠的时，
阮真正有平安啊！主啊，求你赦免阮信心有够量。阮真谨慎诗人所写，我看救主满心欢喜，万事拢有平安的。做事阮通真正做会到。主啊，恳求你加添阮力量，互阮得时不得时，拢有平安甲阮相随。嘛恳求主听咱恳求，互阮拄着心意境遇，拢会欢喜无当进前。我来祈祷，做主要所基督的圣名。阿门。但是尽管唯一的东西是，我要献快乐的感谢。咱做来读一个圣经，记载资料，马可福音12章42到44节。咱今日是用现代台语的本吼，即个月开始，咱日礼拜，拢是开始用现代台语的本。
性人骗的会较多，因为因拢是骗咏春的话。毋过，即个官夫虽然真善食，也有摕所为的，就是全部的生活费拢骗入去。咱在座所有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上帝会安尼甲因讲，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凡事怎么样？谢恩吼。所以伫牧师要分享上帝的话以前大先牧师伫今仔日要先甲大家分享到三件感谢上帝的一个代志。第一件感谢上帝的代志是牧师来到笃行教会了后有甲一个兄弟姊妹相拄啦吼。然后伊看见牧师了后，伊就讲，牧师你哪会看起来遮少年啦吼？其实这还真感谢上帝，因为事实上我是65年厝，也就是讲，若是论实岁是48岁吼虚的应该是49岁啊吼。会当互讲做看起来少年吼，这真正爱感谢主的一个所在。第二个爱感谢上帝的所在是，我来到笃行教会了后，感觉有淡薄仔清楚因为要去装滚水啦吼，或者是要去洗手间吼，因为拢毋知伫倒位安尼。总是咧，伫我去听迄个滚水了后，要搁转来到伫礼拜堂的时阵，拄着咱招待的一个姊妹，伊就甲我拍招呼，伊讲牧师你是伫丰东教会吗？讲对啊。伊就讲伊过去吼，嘛伫丰东教会安尼咧聚会。我听到安尼，牧师感觉迄个清楚的迄个感受吼，一时仔就无去啊。我看到丰东桥，感觉看起来那甲是看到家己的亲人，迄种的感觉共款。这是第二爱感谢上帝的所在。第三个感谢上帝的所在是，较早我听到咱的长老咧分享咧讲，为即礼拜开始咱的教会。也要用现代台语译本的一个圣经，拄好伫今仔日牧师正道的过程中间，实际上主题的一个题目，我也用到现代台语的一个译本的一个圣经，用丰东教会阮嘛是共款，伫中秋会中间，阮已经有决定用现代台语译本，安尼感觉开咱伫领受的部分会比较较直接，较袂遐尔清楚，所以感谢主。伫还袂敬拜进前，甲大家分享到三个感谢上帝的一个所在，也愿咱兄弟姊妹会当日日常常来感谢上帝，因为当咱愈感谢上帝的时阵，咱就会愈发现到幸福。事实上，每一日拢伫咱的心上，上帝祝福恩典，每一日也拢灌合军队伫咱的生活中间，阿免吗？感谢主，接续伫咱分享上帝话之前，牧师搁一遍邀请咱会当同心码头来感谢。专感谢你，伫主日的时阵，你互阮会当来到伫你的圣殿，同齐来敬拜主你。阮也相信，通过着敬拜主，你会对阮的生命，互阮领受着搁较大的一个祝福。也愿主你的神掌管伫阮的中间，互阮伫即条。主神伫你的话语的中内面，
互阮的生命被栽种伫主你的话语的中间，伫你的话中，搁一遍来得到激励加成长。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搁一遍甲咱在座所有兄弟姊妹来请安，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大心爱真多谢着多行教会接纳，互我伫今仔日会当为着丰东教会建堂的一个需要，来即个所在来募款。有一边有一个牧师，伊也甲我共款，互伊到伫某一间教会去为着因家己教会的建堂咧，来做即个募款。伫主领礼拜了后，讲道结束了后，就有三个兄弟姊妹私底下来替即个牧师。迄三个兄弟就甲即个牧师讲，牧师啊，我听你分享了后，实在是相当的感动，所以我决定要为着恁教会建堂来奉献。第二个兄弟讲了后，伊就甲伊的迄个月的薪水就摕出来一点仔丢度拢无，就来交互迄个牧师。第二个兄弟看见了后，伊就甲第一个兄弟讲：哇，你即种奉献的方式实在有够古板的啦！然后伊讲了后，伊就涂骹咧，就开始画一个圆箍那画迄个过程中间，伊就哪讲？伊讲咱的上帝是起头的，也是落尾的。意思就是讲啥物？地面上所画即个圆箍就代表上帝。画了后，伊也共款哦，甲伊个月的薪水摕出来，然后咧，甲钱抽出来，开始就往迄个圆箍内面来迄钱入去。伊的意思是啥物？就是迄伫圆箍内面的，就是上帝的；迄伫圆箍外口的咧，就是伊的，伊就要砸断去安尼。第三个兄弟看见即种的奉献方式了，就甲第二个兄弟讲，咱的上帝乃是一个地面上的一个圆箍啦，毋是啦，上帝伫倒位？上帝是伫天顶的。讲了后，伊也将伊迄个月薪水的底下咧摕出来，将钱抽出来，然后伊就为天顶压去。哪样伊就哪安尼讲，上帝啊，你要爱你拢摕去啦，总是咧，若是落落来，就是你无爱爱。钱敢有可能无落落来？亲爱的兄弟姊妹，虽然这是一个笑亏总是无需要要通过着这个笑亏甲大家分享。伫今仔日当咱咧回应着丰东教会建堂的募款的时阵，请咱千万毋通用这种的方式。那呢，咱要用什么款的方式咧？请咱会当学习着咱今仔日所看的这段经文寡妇的奉献。那呢，寡妇伊是安那奉献的咧？无需要请啦。咱来看今仔日经文安怎讲。伫今仔日经文41节的所在，伊安尼甲咱讲，伊讲耶稣坐伫圣殿奉献柜的对面，伫看人献钱落去，真侪好野人献真侪钱。伫即节的经文的中间，大圣哪有看见？圣经甲咱讲，伫主耶稣基督迄个时代，圣殿内面是有刻着奉献柜的。其实，这个奉献柜就好亲像咱现代教会，为个教会，因毋是穿奉献袋啊，因所伫教会内面咧奉献的时阵，因有备的是奉献箱共款。总是亲爱的姊妹，当现代教会中间咱看见，若是有备着奉献箱，通常拢会摕几个奉献箱，一般会摕几个。通常拢摕一个嘛，对，互袂摕伤济。为什么？摕伤济好亲像上帝真欠钱共款。所以伫教会内面，通常咱看见现代教会若有摕迄个奉献箱，大多数拢只是摕一个。总是伫主耶稣基督迄个时代，圣殿内面所摕奉献箱，嘛只是一个尔。伫迄个时代，因所摕的即个奉献柜，拢总有13个遮尔啊侪。这13个奉献柜是为着要针对着无共的感动，甲无共的需要，互人会当安尼来回应着奉献。特别伫当时的奉献柜有一个真大的特色，就是迄个投入口，甲咱现代的迄个投入口相当的无共款。咱现代的奉献箱，迄个投入口做的就好亲像啥物？寄批的批箱共款，迄个投入口是喙是小小一个啦吼。
总是迄个时阵会投入箱诶奉献柜诶投入口咧，做诶是大吼，并且咧佫有两个足大诶特色。第一个特色就是伊诶投入口诶外形吼，做甲看亲像喇叭诶形状共款。第二个特色就是迄个投入口咧，伊是用金属所做诶。亲爱的姊妹，伫主耶稣基督迄个时代，因所咧用的迄个钱叫做钱筒啊。如果咱甲即个钱筒啊，甲即个投入口咧连接起来，咱就通知影。若是有人来到即个奉献的柜的面前的时阵，将伊的钱投入伫迄个奉献柜内面的时阵咧，迄个钱筒啊，甲即个投入口就会烧落，然后咧就会发出着一寡好听的声音来。伫主耶稣基督迄个时代，有一寡人，当因来到圣殿敬拜了后，如果因无赶时间，或者是因无其他的代志的时阵，有一群人因会真介意伫摕奉献柜的迄个所在。伫遐来看大家奉献的情形，或者是咱也会通讲，伫迄个所在来听大家奉献的状况。特别的，迄群人有时阵若看见有一寡好野人，伊的奉献真济，奉献柜所发出的声音是真大的时阵，迄群人佫会用破仔声来甲遮的奉献真济好野人咧来鼓励甲肯定。咱相信。主耶稣应该就是捌听过着像即种代志的一个发生，所以伫迄日，主耶稣伊才会特别带着伊的门徒咧，也伫即个所在看大家奉献的情形。特别保守要讲，其实主耶稣嘛只是当时迄个时代咧看大家奉献的状况，伫到今仔日，主耶稣悠远咧看大家奉献的情形甲情况是怎样。然后再刷落来，伫42节的所在，经文搁再安尼甲因讲，伊讲有一个善家的寡妇来献两个铜钱仔，就是一角银。伫好野人奉献了后，再刷有一个善家的寡妇伊也来啊，伊来奉献。总是所奉献的是啥物？伊所奉献的是两个铜钱仔。亲爱的姐，啥物是两个铜钱仔？其实铜钱仔咧。就是当时所咧用的钱筒仔内面面额上少的一个钱。换做咱现代来讲的话，咱即马用的钱上少的面额，钱筒仔上少的面额是几箍？1箍。意思就是讲，迄日咧有一个善家的寡妇来，检查伊是来到咱道行教会，然后咧伊看到有奉献柜，伊就奉献着。两个1箍的意思共款，总是伫遮你敢有去看见？马可嘛讲只是奉献着两个铜钱仔，伊搁再讲奉献着两个铜钱仔，就是1角银。亲爱的姐，若是奉献着两个铜钱仔，就等于1角银。马可伊就讲有一个善家的寡妇来奉献着两个铜钱仔，或者是讲奉献着1角银就好。为什么特别伫遮要安尼讲？讲有一个善家的寡妇来，伊奉献的是两个铜钱仔，就是1角银。敢是因为圣经的篇幅无够，所以爱灌一寡水，互伊较长的，大家读起时间较久。其实毋是安尼。马可伫遮伊要甲咱传达一个相当重要的信息，伊要甲咱讲的是讲。这个善家的寡妇，其实伊是有选择的机会。如果这个善家的寡妇，当伊来到奉献柜的面前的时阵，伊看见大家人拢咧奉献，伫这个时阵，伊的落地仔内面只有1角银尔尔。检查伊出入勉强，检查伊惊碍肉，有可能无法度只有甲这个1角银摕出来，就爱甲奉献入去。总是如果伊的心上若是有两个铜钱仔咧。代表的就是伊有选择的机会啊！伊会当选择什么？为上帝奉献着一个铜钱仔，然后为着家己保留一个铜钱仔，敢毋是咧？总是最后咱看见，这个善家的寡妇，伊并无安尼选择。当伊面对着这个奉献柜的时阵，当伊面对着上帝国度的需要的时阵咧，咱看见伊的选择是。无保留尽力来奉献。
最后43到44节，伊安尼甲因讲，伊讲耶稣叫门徒来，甲因讲，我实在甲恁讲，即个善家的寡妇献入去奉献规个，比正人献的搁较济。44节讲，因为因拢是献迎春的，毋拄即个寡妇虽然真善家，也搁摕所有的，就是全部的生活费，拢献落去。亲爱的姊妹，43到44节的经文，其实就是将善家寡妇的奉献，甲其他人的一个奉献来做一个对比。事实上，这个善家寡妇的奉献，伊奉献着2个铜钱啊。常常咱讲，伊所奉献的就是2个小钱。迄2个小钱甲落入去奉献的规个时阵，迄个声音根本都无可能会引起着任何人的一个注意。对比着正人的奉献来讲，伊的奉献咱也会当讲是微不足道。总是最后所看见着即个善家的寡妇的奉献了后，好亲像是看见着天大的代志共款。即个代志引起着主耶稣相当大的注意甲重视，所以主耶稣就将伊的门徒拢叫来着伊的目睭前，然后对伊的门徒安尼讲。伊讲：我实在甲恁讲，我实在甲恁讲。其实我实在甲恁讲，伫原文的意思就是我阿免甲恁讲。每一遍当主耶稣讲即句话的时阵，所代表的就是伊接续落来所要讲的话是相当重要的话语。每一遍当主耶稣咧讲即句话的时阵，代表的就是接续落来。伊所讲的话，定定是关系到真理真重要的一个价值。总是亲爱的姊妹，面对着这个善家的寡妇，伊所奉献的这2个小钱尔，主耶稣敢有需要这么慎重呢？特别面对着主耶稣，看见伊敢若奉献着2个这个小钱尔，奉献的钱毋是真大，主耶稣为什么会讲伊的奉献是比正人的奉献？搁较济咧，亲爱的姊妹，因为主耶稣咧看人奉献的时阵，嘛只是咧看人奉献的金额偌济，主耶稣更加是咧看迄个人伊献上的心有偌济。然后最后咱通看见，即个善家的寡妇，因为伊尽心尽力无保留的奉献，伊就做到主耶稣真大的肯定。甲学乐，亲爱的姊妹，对这个善家的寡妇的心上，咱至少会当学习到，关系到奉献有2个真重要的重点。第一个重点就是面对着奉献，咱爱尽力。亲爱的姊妹，伫今仔所看的这段经文中间，咱看见，当这个善家的寡妇面对着奉献规个时阵，伊是尽力来奉献。通过着伊尽力的奉献，互咱会当得到一个信仰上真大的一个启示，就是事实上咱的信仰甲奉献有真大的一个关系。咱的信仰甲奉献是有相当大的一个关系，因为一个人的信仰的确会反映伫伊奉献的行动的面顶。特别咱也会当安尼讲，奉献也会当讲，就是对伫咱的信仰。一个真好的一个查验，因为圣经中间已经真清楚安尼甲咱讲过，伊讲你的财宝伫倒落，你的心也就伫倒落。所以一个人的心是毋是真正有伫上帝遐？一个人的心是毋是真正有疼上帝？咱通讲奉献，会当讲是一个真重要判断的一个标准。另外，通过着这个善家的寡妇伊尽力的奉献。其实无需要要讲，伊为着咱的信仰带来着一个真大的一个挑战，就是当这个善家的寡妇伊面对着圣殿的需要的时阵，面对着这个奉献规的时阵，伊是尽力来奉献。那呢，当咱面对着上帝圣殿的需要，当咱面对着上帝国度的需要的时阵，咱是不是也会当亲像伊同款尽力来奉献呢？检在当咱听起到这个问题的时阵，咱的心内会感觉有淡薄仔刺插，还是淡薄仔切着。
因为咱有时阵检查会想讲，我若奉献了后，可能我的钱就会减少，阮家庭的需要或者是经济就会受到亏损。总是事实上，敢真正是安尼咧？牧师伫遮要举着一个面包师傅的一个例来做说明。咱通知影，伫前几年的时间新冠疫情相当的流行。这个疫情对伫真侪公司、甲真侪行业产生着真大的一个冲击。特别对伫这个餐饮业的部分受到冲击更加是大。伫迄个时阵，有一个开面包店的一个师傅咧，伊所开的店也同款，受到真大的一个影响。伊的经济咧也受到真大的冲击甲打击。就伫伊拄着这个困境，毋知安怎遮好的时阵咧。就有一个人介绍伊甲一个牧师来熟悉，这个做面包的师傅就甲这个牧师来请教，将伊的难处甲困境甲这个牧师来问，毋知要安怎做才好。结果这个牧师听去了后，伊真直接来回应伊2点。伊甲伊讲第一点，你每一个礼拜拢爱来教会做礼拜，合适上帝的话。然后第2点咧，伊甲伊讲。你爱守奉献的假时这做面包的师傅听去了后，伊心内就咧想讲，礼拜爱休困，礼拜生理当咧好的时阵爱休困，嘛只是爱休困尔，爱过来做礼拜，爱过来奉献。到底讲这个话的人是牧师还是神棍？讲安尼生理就会好起来，真哪有可能啦？伊心内就安尼想。总是想知影，因为礼拜的时阵，伊的生理真正相当的无好。后来伊就想讲，无死马当活马医好来试看卖伊就真正礼拜休困，去到教会来做礼拜。然后伊就想讲，人都已经来到教会若安尼的话，无嘛来奉献看卖好就安尼过无偌久的时间，真奇妙，伊店的生理咧。开始渐渐被改变甲反转，虽然景气依然无好，虽然疫情依然咧持续，虽然大环境依然咧是真不利，总是伊的店的生理已经渐渐开始有起色亲爱的姊妹，面对奉献的时阵，为什么有时阵咱毋敢亲像迄个寡妇同款，尽力来奉献咧？定定是因为咱认为讲。奉献了后，咱的钱就会减少；奉献了后，咱的经济就会受到亏损。总是通过着这个面包师傅的例，互咱知影，毋是安尼。关系着奉献，属灵的法则是：当咱奉献的时阵，上帝祝福，的确就一定会拿给天。所以，伫哥林多后书第9章第6节，伊安尼甲咱讲。加种的加收，减种的减收。这段经文咧，甲咱讲，为着上帝国度的奉献，为着上帝圣殿的奉献，就是一种的种。当咱种落去的愈多咧，未来上帝互咱的丰收，的确就一定会愈多。总是关于着奉献，牧师也要做一个真重要的提醒，就是对伫奉献来讲，奉献蒙福。是一种的结果，咱无应该将奉献蒙福当作是咱的奉献的动机。所以伫今仔日，愿上帝帮助咱，会当用正确的心态咧，尽力来奉献。第二个关系着奉献的重点是面对着奉献，咱爱看见。通过着今仔日圣经经文的解说，互咱通知影。伫当时主耶稣基督迄个时代，圣殿内面拢总有摕到13个奉献柜。圣经学家研究过了后，认为即个善家的寡妇，就是将伊的奉献投入伫第13个奉献柜的内面。第13个奉献柜起头是起造圣殿的路用，然后圣殿起造了后，就转做供应着圣殿需要的一个路用特别伫今仔日经文中间，咱看见，伊毋嘛只是投入伫第13个奉献柜尔。即个善家的寡妇，伊咧奉献的时阵，经文甲咱讲，伊讲即个善家的寡妇
是连生活费拢献上啊！这个善财寡费咧奉献的时阵，是连生活费拢献上啊！亲爱的姊妹，这节的经文咧，甲咱讲一个相当大的一个重点。咧，甲咱讲的代志就是，当这个善财寡妇看见奉献贵的时阵，伊大心想到的毋是家己，伊大心想到的是上帝圣殿的需要。当这个善财寡妇伊看见到这个奉献贵的时阵，伊大心看见的也毋是家己的需要，伊大心所看见的是上帝圣殿的需要。亲爱的姊妹，当咱对着这个善财寡妇的情形，咱也来想咱家己。当咱每一遍看见到奉献地下的时阵，咱所看见的是啥物？咱所想到的，佫是啥物？或者是讲，每一遍当咱看见有其他的机构，或者是教会，因为因的需要来募款的时阵，伫迄个时阵，咱看见的佫是啥物？咱想到的佫是啥物咧？相信袂少伊遐的姊妹，大心所看见、甲想到的，应该是家己的需要。可能会想到的是讲，我这个月可能爱用偌济钱。我这个月可能囡仔爱用偌济钱，房贷或者是车贷爱用偌济，爱互我家己的爸爸妈妈有偌济孝亲费。通常检查咱所想到的是，先扣掉这个家己需要的支出，然后咧才想讲要奉献偌济。亲爱兄弟，袂当讲这种的想法是毋对的，因为圣经内面有讲起到12个奉献，上帝原本就容允咱会当为着咱家己保留着9%，为伊奉献着1/10。总是伫今仔日经文中间，咱通看见到底是虾米款的奉献是上界有价值的，虾米款的奉献佫是上界有意义的，虾米款的奉献佫是会当得到主耶稣基督的呵乐甲肯定的咧。通过着寡妇的奉献，咱就通知影，就是先看见上帝国度需要的奉献。托尔斯泰是世界上一个真出名的文学家，伊捌写过着一篇关系着奉献的故事。这个故事的内容是安尼讲：伊讲有一个善家的基督徒，有一日伊要出去做田进前，伫透早伊就先穿着一块的面包。这块的面包就是伊做事到中昼的时阵，要食的一个中昼顿。总是想知影，当伊温困做工到伫中昼的时阵，要甲这块面包摕开食的时，伊才发现讲，这块面包无去啊，去互偷摕去啊。原来咧，互偷摕这块面包的人咧，就是小魔鬼。因为小魔鬼认为讲，当伊甲这块面包偷摕走了后，这基督徒伊就会真生气。伊就会去骂人，伊就会去咒诅人，然后伊就会当将这个基督徒要做上魔鬼迄边的人。总是想知影，这个基督徒发现了后，伊并无安尼做，伊反倒是为着迄个偷走迄块面包的人来祝福。伊向上帝祈祷讲我知影，一定是比我更较有需要的人，将这个面包来偷摕去啊！愿上帝你祝福伊，互伊通过这块面包补助伊身躯的需要。也祝福伊未来的生活会当哪来哪好。伫这个过程中间，上帝的圣名就来得到荣光。大魔鬼知影了后，伊就甲小魔鬼咧叫去臭骂一顿，然后咧佫甲伊讲你爱佫再去，互迄个基督徒的做残人变做上魔鬼这边的人，无我就要处罚你。然后大魔鬼提供着一个计策互伊。小魔鬼听见了后，就真正搁再去找迄个基督徒。伊去了后，就开始祝福这个基督徒，互四周围的做田的田地咧，拢拍远，只有这个基督徒伊的田地得到润泽。第一年的时阵，这个做田人咧，伊收割真济的这个收获农作物的物件，所以伊就起做第一座的仓库。总是四周围的人咧，拢无虾米款的收成。第2年的时阵，这个小魔鬼又安尼做，所以迄个基督徒
伊就去第2座的一个仓库。第3年的时阵也同款，这个基督徒伊就去做第3座的一个仓库。嘛，只是安尼，伫迄个时阵，伊佫开始去做着围墙啊，将迄个仓库拢围起来，将伊的厝也拢围起来，因为伊知影其他的人拢无啥物款的修行，伊惊别人来偷摕因兜的物件。对迄个时阵开始，伊过着甲人隔离的生活。伊看袂起别人的需要，伊也毋管别人的需要。后来当遐人伫外面要较无物件好食的时阵呢，只有即个基督徒伊家己的需要来得到满足，并且伊存真济物件，因为伊毋肯将伊所存的奉献出来，甲其他的人来分享，所以抵到着遐个外口的人呢，就开始骂伊，也骂伊的信用。最后，小魔鬼看见这种情形了后呢，就走去甲大魔鬼报告，甲伊学了讲伊的方法相当有效，规用光伫大魔鬼的性命。亲爱的姊妹，其实托尔斯泰通过着这个故事，伊咧表达奉献的意义。伊咧表达的是奉献的意义，其实就是一种看见需要。特别，伊要甲大家讲的是，当人伤过头看当着家己的需要的时阵，伊就看袂见着别人的需要。当人无愿意着为着别人的需要，甲上帝的圣殿的需要来奉献的时阵，魔鬼的面就得到光彩啊！愿上帝帮助咱，通过着托尔斯泰所讲的故事，通过着咱今仔日所看寡妇奉献的故事，互咱更加了解奉献的意义。托尔斯泰甲咱讲的是，奉献就是一种看见需要。善家的寡妇咧甲咱讲的就是，奉献就是一种看见上帝国度的需要。亲爱的姊妹，伫今仔日，毋知你是毋是已经有看见到上帝国度的需要？伫今仔日，毋知你是毋是已经有看见到上帝圣殿的需要？如果有的话，愿圣神帮助咱，还是迄个善家的寡妇，尽力来奉献。因为伫今仔日，咱每一个人拢要甲伊同款，得到主耶稣的懊恼甲肯定。咱同心仔头来祈祷，主愿你的话掉伫阮的心中，更加愿你的圣神运行，互阮会当有气力照主你的话来行。愿咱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伫落甲亲爱的姊妹大家平安。请容阮我会当阁用淡薄的时间大家来报告甲说明着丰塘教会建堂的一个状况吼无需要邀请咱会当来看到一个影片。教会伫原文中的意义是被呼召出来的一群人，其实丰塘教会就是向上帝对丰原教会呼召出来的迄群人。其实丰原教会是为大社教会分出来，可能大家拢有一个想法，就是讲望吼会当生过较侪囡仔吼，开拓过较侪教会，互过较侪人来认捌主。当初是1981年的是，因为丰原教会设教80周年，因为想讲要献予上帝一个上好的礼物，就讲要开设一间分会，阮丰塘教会就安尼来产生。阮来到伫即个所在了后，阮开始有真侪聚会，包括礼拜日，阮有主日的礼拜。阮也有青少年的聚会、儿童主日的聚会，阁有副团契甲上义团契的聚会等等。拄开始，阮人数比较无遐尔济，总是后来阮渐渐人数愈来愈济了后，就开始发生着一寡问题。
这个场地目前是阮丰东教会主日礼拜咧敬拜上帝的所在。虽然看起来有一点仔真开阔的感觉，总是其中有一个真大的困扰，就是阮边仔的所在其实拢有条会动的，这边才会行这伊的视线都较无遐尔好，就变做无法度直接来看到讲台。坐电梯的时阵，伫阮这个大楼就有一台电梯，阮聚会的时阵人数其实相当侪。所以常常电梯的使用的面顶会造成着这个住户的一个困扰。第二个部分是阮人数增加，然后阮伫一寡使用的空间的部分渐渐也无够热。譬如讲，阮的主流即嘛差不多要接近20个人，青少年的部分嘛有10几个人，要接近20个人。也因为团体愈来愈侪，所以这个空间目前为止会当讲拢已经无够用，也因为安尼。所以，阮教会还是姊妹，大家同心合意，感觉讲，阮应该爱来去做一座新的一个礼拜堂，然后当将福音传扬出去，也符合阮目前这个使用的这个需要。伫阮新起做的这个礼拜堂的过程中间，阮对上帝遐领受到有真好的一个意象。因为圣经的话语安尼甲阮讲做伫至微细身上，就是做伫我的身上。伫如今的这个世代内面，阮感觉迄个至微细，上帝甲阮讲的，就是囡仔。另外一个部分是老大人。所以当阮去做这个新的礼拜堂的时阵，阮会照着上帝所予阮的一个意象，阮会期待来完成着这两个作文。所以，阮丰东教会的目标，伫新的礼拜堂，阮就是希望讲，阮会当加做社区的红灯，然后也会当互社区加做是红灯的社区。其实，阮会分出来。其中一个真大的目的，就是希望福音会当伫丰原的当地来得到好的一个传扬。总是靠着阮家己的气力，点彩阮无迄个能力，会当完成着这个新的礼拜堂的一个起造。总是阮相信上帝一定带领阮，阮也相信上帝一定会祝福阮。阮更加相信上帝会通过着最兄弟姊妹来完成着伊家己的圣工。甲圣殿的一个起造，完全的祝福你。如果你有感动的话，三甲做伙参与伫丰东教会的殿堂。好，亲爱兄弟。丰东教会建堂，除了是因为聚会实际上的需要以外，更较重要的是福音上的一个需要。上帝予阮的使命跟阿道，就是希望会当成做一间社区的一个教会。所以社区的丰东甲丰东的社区，我希望教会当成做社区的教会，然后会当将社区的人咧带入喺教会内面。总是这听起来那好像就是口号对，大家有一点安尼的感受吼。实际上，这毋是一种的口号吼。牧师大概小可来讲一下。我过去伫北部咧前个部会的教会咧服侍的时阵，实际上阮就是安尼做。我伫北部的教会是伫山内的一个教会吼，山里面的教会吼，在做开拓的一个施工。迄间教会实际上是对零开始的。拄去的时阵，阮就开始做着一寡客服班的工作。因为看见到遐个所在吼，新住民的囡仔甲隔代教养的囡仔真济啦吼。因为各个甲即济吼真济吼，后来就拢无搁再读册，然后吼早婚离婚，去黑道啦，或是讲吸毒的囡仔吼真济。遐人阮已经无法度来甲伊斗相共啊。总是伫迄个时阵，我看见到遮个需要的时阵吼，我就感觉讲应该爱为囡仔开始。然后因大汉的时阵，迄个社会成本吼，你才会当甲降低。若无吼，你迄个大汉了后，你要甲伊救回来，叫伊来教会改变因吼，迄实在是无啥有可能的一个代志。总是伫迄个时阵教会内面，事实上无啥物款的一个经费，因为开拓的教会，
我讲要做客服班的时工的时阵吼，教会内面的人，然后迄个时阵教会直属伫台北中会传道部，因就甲我讲无经费咧。我讲无经费无要紧啊，为我的社咧每一个月吼拢先扣5000箍，咱就来做客服班。教会咱爱做的就是关心社区的一个事工。然后我一个人开始带7、8个囡仔，开始甲因克服。然后教会嘛无货运车，我就用我家己私人的车。然后载这个囡仔克服了，准备暗顿互因食，佮载这个囡仔转去到因厝的内面去。迄个所在是山区，听起来7、8个囡仔要送哪真简单，拄毋是咧。迄个时阵的囡仔是一个是住伫即个山头，一个住迄个山头。你安尼开来开去是真相当的一个远啦吼。对迄个时阵开始，然后咧，一个人带7、8个囡仔，后来带到4、50个囡仔，然后佮甲这个囡仔吼，请台大的学生吼来甲因克服因的工作，甲台湾大学合作服务学习课程安尼。这个报道咧是当时的时阵，18期新北市政府因刊出来的一个报道，就是我过去伫遐所做的即个代志。毋嘛只是安尼尔啊，就是讲，伫迄个时阵，我也做一寡独居老人的关怀施工、中医义诊啊，也准备开设关怀甲长照的一个据点。所以这是新北市政府他们自己报道的一个过去在那边所做的啦这后来阮有买到一台货运车伫前个教会的时阵另外，这是后来伫客服班的部分做了后，阮就甲美国的教会来合作，将在地的一寡囡仔送去到美国去做游学的一个活动啦这是自由时报的报道所以咱若是讲有手机有网络的啦咱家拍一个热血牧师，就当查到讲我过去所做的一寡的一个事工安尼。然后就甲遐囡仔送去到伫美国的所在去游学，互因去参观到麦克索普的公司，参观到波音的这个公司跟美国的西雅图正道堂合作啦因为迄时我咧想是安尼，有时你甲囡仔讲足侪物件，根本伊都无迄个心去学习。你叫伊学英文，伊就感觉英文无路用。总是你若甲伊讲，互伊有机会咧，讲你英文学了好，我要送你去美国游学的时阵。这对因来讲是一个真大的一个激励，所以迄时我嘛请台大外文系的学生来教囡仔一个英文，然后甲在地的国校甲国中来合作，然后嘛开放名额互因，会当互校的囡仔有机会斗阵到美国迄个所在去，去美国西雅图正道堂，希望会当互因去做一个开拓视野的这个动作，所以社区的红灯的社区。检测有时阵，咱的兄弟听见到真侪口号，总是事实上我所讲的，这毋是一个口号。过去我的教会是安尼做，伫将来，伫即马我咧牧养的一个教会，阮将来嘛期待是会当安尼做。所以如果大家有感动的话，也请大家会当用着关心、代祷甲奉献来回应。以上多谢。我
谢。这个第三天，咱先来谈今仔日的题目吼，这有几字吼，咱较歹读，我先读一遍吼，咱做伙来读吼。着互人上帝就会互恁，伊会知倒摇，互伊知吼，知倒摇知影吼，知吼，搁较摇摇咧吼，较知咧，搁较摇摇咧，互伊知吼，这字较歹读吼，伊会知倒摇，互伊知。佮牛肝满满，倒去你的衫皮。你用啥物牛互人，上帝嘛会照安尼牛倒转互你。罗马福音6章38节，咱做伙读一遍就好吼。着互人，上帝就会互你，伊会知倒摇，互伊知。佮牛肝满满，倒去你的衫皮。你用啥物牛互人，上帝嘛会照安尼牛倒转互你。路加福音6章38节。自会表甲上表咱家己详细看。第4咱来看本会消息。今日我到会跟同伴感谢陈牧师前来准领礼拜，甲讲道，请向这位同伴教会的见证来祷告。第2点，加主日咱迄个代理的小会长范牧师要甲准领礼拜甲讲道，并以圣餐请咱迎接主日时。第3点，礼拜后爱餐感谢会主办的主义请节小组然后的休息关注事务。第4点，咱顶礼拜有合作同全年的礼券父亲节的一个课题咱若还袂领的爸爸，等下咱家己来来领甲今仔日日子第5点，咱的教会公用的圣经咱现在已经开始用第6点，咱今仔日礼拜三11:40一到5，咱有羽球的比赛兄弟爱传了后来到这个所在来加油第7点，基督会这礼拜是小组这小组来倒参加。第8点，咱本来这个是今仔日因今仔日有羽球所以延到后礼拜。若准有要请假，咱爱手术来请假。第9点，奖学金的申请已经开始到8月2日止，咱会当介绍来做这个申请表第10点，咱的大家计划这礼拜大家来记下的计划咱若照安尼去读即摆大家的故事讲了，我来个所有你读起来是真精彩咱会当照这进度来看。迄个献身的部分我明仔我就念，咱等下做伙来献身咱先来看国内协会的消息。9月10日协会有要办一个迄个关怀据点的一个参观这个要讲新基础目前报名已经有30个车位是40个，所以咱要有名咱若有名册，以后要进来，咱找好位姿势来报名搁来管家的部分，今仔日有聚会的生肖的管家，庆歌会下晡5点到5点伊伫迄个一个中华路教会举办一个研习营有报名的咱家己去参加诚信是后礼拜兄弟后礼拜的暗时。父亲节聚餐你若有报名的兄弟管家的客友会当会长来报名女团结8月10日有一个健康讲座少年团结8月2日这个一个礼拜因有要年会而且提早年会苏派特兵主任部的部分9月13
哦，伊迄关怀咱等下咱做来倒吼，教会消息咱家己详细看就会使啦。第七页这顶手顶礼拜的奉献这报告做领袖，这有错误的我们来做验证吼。如果唔知有新的朋友来到咱的空间吼，我看到有哦，是，阿国师傅哦，来，老虎回来，应该都一段时间会回来哦，我是担心啦，是应该会回来哦。我看到无来有新的朋友在回来哦，王军，老丁哦，少年嘞，刘王军哦，这个我都马上讲来啦哦。咱这个时阵吼，咱来庆生吼，咱来庆生。我明我有做这样吼，咱来请咱的先生来听来吼，咱来庆生来到伊中间，互因会得到温暖。
咱同齐下头来领受祝福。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脚伫地，对这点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